们今天要来找专业的摄影师哦。对，我们要去找一个非常厉害的专门拍美食的美食摄影师来拍照。对，自以为很专业的照片。是真有问题吗？各位，网络图片其实就是我们的展示橱窗。我们这次呢，就是来找东东，就是要来拍一个办公室的风景。我这边有一个很灵魂的问题想要问东东，就是像我们找一间这个摄影师的工作室，那价位落在什么样子？我是 CEO， 我们今天要来找专业的摄影师哦。对，我们要去找一个非常厉害的专门拍美食的美食摄影师来拍照。对，我至尊费呢，除了就是带大家常常吃吃喝喝之外呢，我们的本业是一间蛋糕店，我是财务长啊。那 CEO 当然就是蛋糕店 CEO 咯。我们有在 Facebook 有经营一个烘焙工作室经营与行销的社团，那如果有不知道的朋友或是有兴趣的朋友，我们下方会有连结哦，自己再点进去加入好不好。里面呢其实有很多工作室对摄影这一方面有很多的疑问，所以我们今天就决定带大家走一遍流程。对，就是如何找摄影师拍照。对对对，对烘焙工作室来说呢，拍照呢是非常重要的一环。比如说像你要拍商品照 DM 啊，或者是你想要在网络上贩售商品啊，都很重要这样子。但是我还是很不服气，我这样难道不行吗？我这样难道不行吗？我自己还就是找了那个单眼相机，然后拍了一个自以为很专业的照片。是真有问题吗？各位，到底哪里有问题？阿罗利罗斯，好啦好啦，走啦，我今天是麻豆哦，麻豆还有带花啊，走走走，迷路的 CEO 正在迷路中，在找人家摄影，麻豆迷路中。摄影现场咯，然后我们今天来欢迎东东。耶，东东，对，我们今天就要来问专业的，我到底拍的哪里不行。我们来看看，请东东来评判，以专业的角度来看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。因为我是有单眼相机啦，以我们外汉的感觉来说，就是已经是很高级的拍摄的东西。那这是我已经费尽心思了，我真的是江郎才尽哎，我请专业的来帮我看看就是哪里有问题。我觉得其实看起来气氛是还不错，看一下其他张。其实说真的，虽然你觉得气氛不错，但是它上架在那个网络上面就是很奇怪，怪怪的，就是放在它不是一个真正的商品照，但我们就是说不出哪里怪。对，就是除了氛围感还不错之外，构图来说是不是哪里有出问题呢？我现在看到第一个就是它的旁边有放很多的干燥花，是。那通常我们在拍食物的时候，我们比较喜欢用新鲜的东西，就比如说鲜花，会让它看起来是比较好吃的，比较 fresh。对对对对。然后旁边搭配的这个是什么东西？餐巾。餐巾，然后它是有一个很高级的这个银扣，然后里面是餐具。对对对。这就看不太出来是什么。哎，搞不清楚是什么，是不是？然后像干燥花这边会有掉屑屑，我就会觉得不行。了解，就是会影响它的新鲜感。如果以比例来讲，它这样构图的比例吗？对，构图比例的话，我现在会觉得现在是构图有点歪斜。是，什么歪斜？眼歪嘴斜。再来就是它应该是有点变形，就是光脚变形。光脚变形，完全听不懂哎。就是说旁边的人看起来会比较胖，中间会比较小，叫光脚的变形。是是是。对，然后还有颜色比较偏黄。因为餐厅打黄光嘛，是我们现场的光源，所以其实可以移到窗边拍，然后现场电灯都关掉，它颜色就会比较干净。那假设我们今天就是以这一张来讲，你觉得哪里有问题？就是这个草莓，你们这个蛋糕里面应该没有草莓。没有，对，可以不用这个东西。对，尽量不要跟产品主题没有关系的其他的新鲜东西。所以不知所云的餐巾又出现。对，因为这个我真的不知道是餐巾，所以要把它圈起来。我们干燥的东西超多了，然后这样角度是对的吗？这角度其实我觉得 OK， 是，对，就是我其实有抓到一两个眉角，但是如果有十个眉角，其中只抓到两个。但是我觉得好像如果可以把餐布把它去擦掉的话，会好，这样会好很多。就是它的重点
还是要占到图片的2/3。对，了解。不然会失焦。然后如果可以的话，这个可以再切一片下来，就是取代它这个餐巾的部分。的东西，对，不知所云。你把它切一片那边都好。OK。对，像这张的光线，我就觉得蛮好，因为它的那个背景光有让它那个巧克力的那个反光。可是从头到尾都是同一个光哎，拍摄角度的关系。好了好了，不要再看我的图了啦。我们就不要再挣扎了，就是其实很多烘焙工作室呢，摄影的比例占得非常非常的重，像就是比较多，其实很多都是在网络上去 promo 你的产品嘛，网络图片其实就是我们的展示橱窗，这么重要的东西我们一定要请专业的人士来帮我们处理啦。其实你不要就是想说哦，我可能只是刚起步还是什么，因为你就是你想要推你自己的东西嘛，你就先不要怕，而且等一下我们就是会来问东东关键的问题哦，是，对，就是价格的部分。东西好啦，就是很多工作室的伙伴呢，其实都很怕跟摄影工作室来沟通。那像比如说，今天我已经先找到一家摄影工作室，那我们的烘焙工作室的经营者呢，就想知道，那我们一开始要怎么先跟摄影工作室的摄影师沟通，要先讨论什么，他才有办法派出想要的作品这样。我们第一个会希望客户先提供他照片是要用在哪里，是，那比方说你是要用在平面设计上，然后你可能要放菜单放 DM， 你一定会有一个平面设计师，对不对？对对对对对。那通常我们会希望平面设计师先跟你们先沟通，对，你们要先沟通。哎，那我想请问，假设今天这一家工作室他其实没有平面设计师，就是他一人工作室，他一人工作室他只会做蛋糕面包，对，哦，一人工作室，但是他应该还是可以在网上找到他喜欢的 DM。 哦，所以你的意思是说，就是他可以找他想要的一个感觉，然后给你做参考这样子。就比如说有些 DM 他可能一面，然后上面都是可能两三款的蛋糕的合照，那他旁边就直接上字。那另外一种他就是他只拍去背，然后他就可以移动他的蛋糕摆在哪里，然后字要上在哪里，那他口味可以写更多的文字叙述或什么的，就是看客户自己想要呈现出来什么感觉，然后他可以先去网络上找他想要的，然后传给你看，这样你就可以用这个图片更清楚的知道他想要什么感觉这样子。对，因为比如说有些人喜欢暗暗的，然后有些人喜欢很明亮的，所以如果说你喜欢明亮，就我拍了暗的，你当然会觉得说拍的不是你要的。哦，了解了解。好，来第二步。哦，这是第二步了吗？来，那你现在已经找好你想要的情境风格，然后你的菜单款式，那你就要先统计一下你有几个产品。是，对。那如果说你去背照，你可能有6款蛋糕，那我们就是拍6张去背照。那去背照的话，你也是要先讲好说你的照片的角度。就比如说，如果是你的蛋糕的话，你可能是由斜上，那你要看到它的表面的花样跟它的厚度。那如果是饼干的话，比较没有厚度问题，大部分都是由上往下这样直接拍下去，然后就是直接看它的表面的花样就可以了。如果老板本人他自己都不知道，就是你其实也是会慢慢引导他这样子。对，我也可以建议他，因为你已经很多经验了嘛，毕竟他是小白啊。那如果说他情境照的话，也是要看他想要拍几张。对，那如果说他蛋糕的话，他也可以就是拍一个完整的，然后旁边再搭一个抽出来单片的。对，所以就是老板自己还是要先统计一下，你要拍几张照片，几个角度。老板自己要先想好自己拍这个照片到底要做什么用途，对对对对，不然摄影师他也没有办法帮助你。摄影师通常也可以具备，可是就是要加钱。对，然后什么排版呢？就是设计成变成一个 DM 的那种，就是他排版要看摄影师有没有这个服务。哦，就是那是设计师的，对，那已经算是平面。那东东有这个服务吗？我只有搭配合的设计师。哦，今天有想要找东东的话，他有配合的哦，大家不用怕，好不好？那如果说他是以网络行销需求的话，也要看你是放在 IG 或是脸书上。那如果说你是 IG 或是什么夜市网站，大部分都是正方形构图。对，那就是我们会把旁边的道具都会集中在正方形，因为如果说你是拍横式构图的话，很有可能卡掉以后旁边的道具全部都不见。对对对对。那如果说是你是要用脸书上面的 banner 的话，我们上下左右都会加大留空白，这样子如果你产品放在右边或是左边，那它旁边就可以再延伸拉长。哦，所以我们的角度、张数，然后或是要去背还是情境，然后风格这些都要先想好。对，那网络上其实都有很多网站你可以去搜寻，例如像 Pinterest 啊，或是你在逛别人的店的时候，也可以拿人家的 DM， 这些都可以收集你喜欢的风格。
像我们之前有陈王子就狂收集 everybody 的 DM 哦，所以不可以来说我要韩风哦，这太难了，韩风对，因为对韩风的定义不一样，所以真的就是如果你要找摄影工作室之前呢，就是自己先想好，然后自己先去网路上抓，就是你想要的风格，让摄影师直接一目了然这样子。真的东东讲的超级专业的。那如果说你有找到一个设计师的话，设计师会提供给你他想要做的 DM 的范例，然后他可能是会用手绘的方式大概跟你说，哦，我这边要放一个蛋糕，这边放一个蛋糕，那旁边要上字。那如果说情境的话也是一样，比如说他这边照片是要横式的，那他大概蛋糕位置要怎么放，那可能旁边就是要留他上字的位置。因为为什么会希望设计师他们可以跟业主先沟通，然后风格，但还是因为如果说他上面是要横式照片，那如果我们拍直式，他就会没有办法用，对，所以这些都是一定要先沟通的。真的哎，真的，哎，我们前面真的沟通超久的，所以我们会希望就是可以前置之前就沟通非常清楚，你当天可以减少很多不必要沟通，因为大部分的摄影师都是一小时计费，那你沟通时间就会浪费很多时间成本。对啊，前面沟通是不用钱的，所以是真的是拍照的时候才开始算钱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所以我们通常前面之前就会很清楚的列出我们今天要拍什么，甚至连拍照的顺序怎样子顺会比较快啊。其实你前面你也把那个工钱算下去，其实请一个摄影师真的不贵啊，对不对？除了上架，然后像我们烘焙店家也会有需要摄影师的时候，就是比如说大型输出的时候，像我们之前去出市集，然后我们就拍那种易拉展，像那种是不是自己用手机拍啊，其实根本没办法做出这种大型输出的这种照片，会有画质问题啦。对，就是画质不好，可能就有颗粒感。对，那放多大要先跟摄影师说吗？其实一般现在相机画素都很好，所以其实只要你是拿专业的相机，然后不要灯光超不足的话，它画质都是够。哦，因为像我们如果去快闪，然后百货公司会说这面墙是谁的，你还不能拒绝，规定你要去设计贴些什么东西上去。所以这时候就是要找摄影师来帮我们拍照片，不然我们自己像手机拍出来。是不是这一个我们要输出的这个需要的东西吗？手机的话它像素其实没有专业相机高，所以你输出到大图的话颗粒就会很明显，输出出来就会有锯齿状，会丑到你真的会很害羞， 不敢拿出去。而且我跟你讲马赛克就像马赛克的，对，哦，对对对，百货都会给你贴上去哦，照贴就是不管了啦，就很羞耻，就是你的那个然后你还会再听到那种逛街的客人就说啊，这真的要摆这样。我们都有找摄影师拍照，对对对，只是我们有后来有发现过，就是哦，原来我们自己是不能做这些事情的，对对对对，一旦你要出去，你一定要请摄影师。对对 对, 对，我们这次呢，就是来找东东，就是要来拍一个办公室的风情，准备上架在赖礼物上面，在办公室收到礼物的感觉。那我们就其实，在之前就已经跟东东讨论过了，然后我们有把我们的想要的情境的图案也都有给东东了。那就是废话不多说，我们来开拍咯。现在来看工作室，他就是专门拍美食，他有多少道具这样子。 对, 對, 對, 對，来就是东东带领我们，他来到他的道具间。对，哇，就是比如说这个纸也太多了吧。对啊，因为纸都是钱，所以我都会尽量的留起来。对，好专业哦。然后像汤匙的话，我们也是准备超多的，就像什么中式啊、西式啊都有差。对，上面的篮子啊，中式或是砧板，还有蒸笼，各式各样，就是老蒸笼、新蒸笼都有。可以在你这边板凳哎，板凳在这里板凳干嘛？就是这边可以用哎，还有野餐板。对啊，你快看这个，你后面看行政总监后面的这个餐，捕捉部门，这边也好多背景。对啊，还有木板，那这个木板是可以放在桌子。我们今天呢，就是要拍总共是四款产品照，然后呢是会用在赖礼物上面。像东东就是在，我们就跟他讲了一个，就是我们想要拍那个办公室的情境，所以他就会跟我们想说他需要什么道具。那有一些道具是他这边就有了，那像办公室就通常就是会有笔啊，说有一些我们还有宿舍笔记本、键盘，对，键盘。东东摄影师在布置等一下要拍照的场景。我个人来帮大家介绍一下我们今天带来这些东西的原因。第一个，我们有柳橙嘛，刚刚至尊费讲过，我们有柳橙，有柠檬，就是拍照必备，就是这两个东西要。我今天介绍一下这些一管一管的是什么。
我们不知道我们有时候要动态还是什么的，让摄影师发挥，所以会流动性的东西，像是酱料。那这个是栗子泥，就是我们里面会有栗子蛋糕，说栗子泥它是可以挤花的，我们也会把它带上。那这个是 crumble， 是可以撒粉的，里面有一个糖会用到。那这是主要也是柠檬酱，要看是流动性，流动然后有浓稠的，这些都可以做一些低或化动作。那我们同时也带了两个花嘴，花嘴有选过，选这种挤出来花会很挺的这种花嘴。那这是削柠檬皮，柠檬皮这样啪啪啪之后会有屑下来，对，啪啪啪吗？对不起。还有刀具，刀具就是说万一中间有要切蛋糕的时候，我们会用到刀具。 CEO 竟然带了镇店之刀耶。好啦，好，然后坚果，因为我们会用坚果，然后巧克力和坚果会用到的，同时我会带一只小筛子跟防潮糖粉，一样是这样的意思。不想打开，等一下烟雾弥漫，焙茶粉，不一样颜色的粉，一样是 OK。 这些东西都是我们的蛋糕，今天要拍摄的蛋糕所使用的里面的原材料。其实一张照片里面要讲的故事非常多，就是让消费者直观的去联想这样子。那我们尽量会准备不一样的颜色，像花就是不一样的颜色，让摄影师去处理这样子。对，蛋糕类我们在拍摄的时候我们会怎么准备？我们呈现一下，我们这是今天要拍的，除了我们刚才那个您好，我们还要拍礼盒。对，这是我们今天的，我们阿德师傅做的金派礼盒。对， Gold Chain。 对，然后礼盒它我们会拍一个，放一个完整的，连同盒子，盒子很重要，因为你要告诉客人说我寄出去，对，这个蛋糕就是长这个样子被客人收到，所以你送出去的礼物会是这样子的方式呈现，对，客人会想要知道你的包装，然后里面有六颗哦，要给他看，六颗放满，客人要看到是这个东西。对，接下来呢我会有准备好一样同款里面切片的，就是单的。为什么呢？我们等一下可能会做到切或咬或吃，这个不能从这盒子里面拿，所以你一定要比六颗更多这样子。对，等一下可能要做这种动作这样子，所以我们会去多准备。然后现在这些都是冷冻货，这个是因为我们今天要拍的主角在这边，这是我们的主要商品。切片是要看什么？切面完整，有没有？切面三层。是要给客人看这些东西，客人会想要知道你的蛋糕里面长什么样子。对，这个拍完以后现场从这边切，但我们还是要准备一个已经是以备不时之需。万一说你要拍一个单的，然后又不要切这个，比如说这前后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就是需要两片这样子。这是你找任何摄影师，身为蛋糕店的我们都必须去做这些准备这样子。对，不要在那边想说我多准备这些就是我多付出去的成本。对，然后你如果没有准备，摄影师超难拍的哦。对啊，就是你没有做这些，你东西超单调的。对，这些准备摄影师超难拍的，这就是这样子。好， OK， 我们算是东西准备的齐全。自己一直要人家称赞，有吧？然后这个这样子很破的，对对，反正就是各种形式都要有。哎，我的刀怎么那么钝？哈哈，哇塞，五分之一片。好，我们现在按照摄影师需求来帮他切这个最够的部分。对啊，好酷，再来拉下。摄影师刚刚先测光过了，现在要看摆饰。所以他现在选一选。摄影师的需求的蛋糕摆在大概去的地方。对，下来就是一个并不是很难的事情。然后小片的也帮我上。是不是用到一大一小？对。然后一定要准备切片这件事情。片的要在哪？就是这两个。好。因摄影师要求更换上面的装饰。对，你说你想要它旁边有这个，就是可以沾到一些啊。对对对对，那这个层面上面要沾到，可以有一点点，好，可以啊。这样子。对啊，然后。
后这边想要撒一些，现在还有镊子，超专业。对啊，还好你没有带。半夜跑皮的女人，好可怕，好像怨妇。好，跑呀跑呀过山，那就是这么大。比例上不好看吗？因为我对，我觉得比例上好像没有那么精致。对，我换这边看，这个好一点。啊，这好多了，可以可以可以。完了。我真的乱了，乱什么？我心好乱哦。我觉得整课差不多这样。好，太棒了。其实你拍的也很快啊。里面就是稍微就说里面是这样摆的。那我想问一下，它这个蛋糕可以拿出来，然后里面垫东西，然后变高吗？你是说直接在里面，但是它要高一点是吗？就是蛋糕至少要跟这个都一样高。哦，可以啊，我懂你的意思。这两个，对对对对对对，这两个。哎，这尊妃你在吃什么啊？吃起来了，我们的腰果道具腰果，不知道我要什么道具。每人一天交一把手的坚果量哦。哦，小尝试问号。然后摄影师很辛苦在帮我们摆拍。就拍照的话，整片都会比较好。哦哦好。哇，你还自备这种道具？我们确实没有这个整片，就烘焙都不会有。那我要帮你把肉给我收。拍摄完成了，我这边有一个很灵魂的问题想要问东东，就是像我们找一间这个摄影师的工作室，那价位落在什么样？因为很多就是烘焙工作室，他想要找，其实他都会被卡在想说找摄影师会不会很贵啊这样子。其实就是问嘛，反正问了又不用钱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就先问啊。可是基本上你问之前，你就已经要先告诉人家说你到底要拍什么。对，就是假如说你是要拍漂浮照，漂浮照就额外会有它的后置费用。或者是你要什么手主厨入镜正在做蛋糕，有人物的价格通常会不一样，或是你要撒粉啊，或是流动到什么焦糖之类的，那个拍的时间比较久，所以它的价格也会比较贵一点。像那种你刚刚说的这些，大概会是落在哪个价格区间带呢？因为每一个摄影师他的报价都不太一样，就是看你要先出来还是后出来，然后你的摄影棚是在信义区呢，电梯大楼呢，还是一般的公寓，那当然价格都会不一样，那你用的灯具也不一样，所以通常食物的价格一个小时1500到一个小时5000都有，对，就是要看摄影师他本身的本身的经验，然后再来就是看你自己喜不喜欢这个作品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我觉得好的照片可以真的可以替你带来很多的订单。是，好，那棚内低消你可以讲一下，就是棚内的低消。那如果不是棚内，就棚外可能就4小时啊，因为你要带助理啊。哦，对啊。棚外是比较多是拍人物吗？还是也有拍产品的？大部分都蛋糕。哦，你说棚外就是去他的店里面？对，因为很多奶油蛋糕，它一切，然后它等一下融化，它就开始这样垮一边。歪腰，歪腰。哦，了解了解。然后就是我们通常都会先摆好，然后盘子摆好，然后蛋糕上，然后蛋糕拍，如果又觉得不好，可以马上拿回去冷冻。像那个拍摄影师也有分很多类别，就比如说你是专拍人像，或是拍汽车，或是拍美食都不一样。那如果你今天是要拍汽车的话，然后你找一个拍美食的，他就会拍不出来你想要，或是他是灯具也会不太一样。比如说拍汽车就要很亮很大的灯，但美食的话你可能不用那么亮的灯就可以了。那美食摄影师通常自己会收集很多的道具，比如说底板啊，或是像我们今天就是有很多什么有的砧板啊，对，就是其实对，因为我们平常都会收集，所以这样子对店家来说，他们就不用准备那么多道具，所以这个是美食摄影师的一个优势。他如果是专拍的话，通常都会收集这些东西。我们跟那个东东这么专业的摄影师呢，沟通的过程，其实东东他其实也不厌其烦的跟我们讲了很多很专业的，就是怎么拍摄的技巧。虽然我们自己不会拍，但是我们大家都觉得只要产品上架，然后就是美美。可是这个美美是一个很模糊的定义，所以就是要一直不厌其烦的跟摄影师沟通这样子。很谢谢东东今天来帮我们拍这么美的照片，虽然我们还没看到照片。好，我们来看照片啦。嗯，好。OK， 是不是有一种空姐感？就是说我们他在拍美食的样子，
突然间健美选手，就是我们刚好像肌肉杀，杀，笑里目光盖天他，然后拿一只菜切，啰嗦，三德刀，要为大家带来一首什么？藏在蕊中，同伴花心都错过你的心。问你休斯顿啊，你的心。因为他按快门的时候灯才会亮。哦，这是模拟灯光啊。哦，好厉害。没有，这个突然好有音阶，我以为你要唱一首歌。哦，爱在心中百转千回。太有反到睡。问你休斯顿今天出现太多次了。